台湾有很多山上都经历过辉煌的历史，南庄就是其中一個。雖然一下傳統產業漸來漸沒體咧，不過山上嘅細路還係當多愛大自然嘅人，當好意學料嘅素材。我到第一條細路嘅青埔，尋到富禊梅園。我養來都按你講嘅60個。亞洲牙富禊梅園，那邊有差不多1000個坪，前面都係九龍山，左邊都6床6戶，那下邊嘅水都冷潭嘅水，非常嘅清幽，入面素材非常嘅好，河北向南無颱風，磁場特別強。我園區呢種嘅梅花有目前有30種比較會開花。大家係問開始賞梅，天初就會先注意到園主嘅外形。我看見行啲梅葉樹底下，看起來像仙人樣嘅有手拖紮嘅氣質。其實佢係一位非常有意思嘅老人家哦。以前係20歲時都富禊馬家，所以當到園主係咪很多富禊歌、富禊鼓？一導演講嘛，我唱李達摩李，有啲路旁人看到我，你是不是羅瓦飯嘅？我講唔係咧，人係改聲咧，我講李，你就講哦，我原來李富禊李主任，我講係啊，我種梅花，我唔係自主嘅哦。呀，我呀，比如說梅林步道，普陀也是以前的 QA 火柴路的。目前來做嘅路啊，較有個浪漫的氣質。我呀梅園啊，大部分是本人觀賞的梅花，一般人種的梅花是梅無窮要農曆過年前後才會盛開。現在來看的質感也有質感的美。梅樹大部分佢嘅樹老一般人的樹嘅無窮樣，梅樹佢較多挖塊，差來差異較多，枝條特別較長。梅花看枝條都感覺啊，當清爽。以前講梅花有4季，桂寒不桂開，桂老不桂嫩，桂稀不桂繁，桂瘦不桂肥，說梅花4季。欣賞梅花的時節，莫講盛開，盛開就會凋零，一春風一春雨來，就會跌鏘鏘，當大壯。所以好花千影不須多，瀟灑醉意2、3點啊！有幾點梅花，幾朵梅花，那是最美，人生是最美觀賞梅花的季節。看見痚古阿伯行啲梅園當中，拍拍嘅痚古，拍拍嘅梅花，真嘅係清幽時嘅意境，完全係一部生動嘅國畫。我當好奇痚古阿伯同梅花嘅緣分係樣嘅開始嘅呢？因為我開始要種梅花，種太前來南莊嘅時節，去朋友不卡看梅花。因為你哋唔知佢下冇天花，你就種太前都人來南莊，用口話講我去山頂去看下梅花，結果佢看到梅花也未滿開，當上時咩都轉去台北咧，種太前。過後幾年我就開始講，我唔來種梅花，我就為了張大千開始種梅花。但唱係因為種太前來南莊看唔到梅花，本從來唔識名過哪個痚古阿伯開始種梅花，沙定就愛上梅花咧。為到本夜嘅愛開花，痚古阿伯是係識嚟當多苦哦。以前種梅花太過，我又唔係做田園，也唔係種嘅山頂嘅人，就轉來啲平地上種，你就種樹當多幾下年，所有嘅錢財都差唔多花不脫咧，本樣也壓落去時，強強一田園走咧，結果呢，今年嘅梅花都開咧。像種一個梅樹啊，冇啲田方種，田方種啊。它唔會太，因為佢一梅樹根啊，全部啲鋪面咧，有山坡地，有水啊，它會唔
唔可以积到水，积到水梅花树根啊，要烂脱，所以伫啊平地种梅花较无按好，较唔会太。而山坡地、丘陵的所在来种梅花一定好，降湿要再注意一点。平地来种梅花，当艰苦种较无按好，较辛苦。梅花总算开耶，就像四阿妹耶，总算对有情郎开容笑面腔样，做得坚持按多年。是古阿伯小定讲，因为佢係愛梅花，愛到會拜狂嘅客家人。那安尼客家本身都種梅花精神重要啊，因為佢硬頸啊，佢乜嘅東西遇到困難，佢都試得下，唔艱苦啊。安尼客家人本來都唔艱苦啊，以前做山做田重要啊。所以講安尼要學到梅花精神，總講有較艱苦嘅時候，你要忍耐下伊啊。愛自己所愛，無怨無悔啊！一幾番都學到來啊，很美啊！哦，人生都一樣啊，就愛留梅花，學做朋友，唔就會心肝開，你嘅苦就會淡化掉。啲亞貴太片嘅蘇拿度，一係看唔出來一條梅花有嘛嘅木腔樣，其實其中有幾條同是古阿伯嘅緣分貼片前。喺佢到拜來到人哋巷，都會貼片行來拜訪嘅老朋友。哦呀，幾頭嘅梅，較大頭嘅梅，就以前啲東河蓬萊嘅山都巷野梅會轉來嘅梅花，像我外面種咗40-50年咧，你睇一非常大，佢係轉來嘅時間差唔多7-8公分啦，所以應該看到這個花紋露皮，實在就感覺個當清爽。你啊，種嘢按太頭嘅樹誒，都變我自家老朋友嘅家上面啊，搭擺咗嚟名記，愛看佢，就當做自家親人樣誒。梅樹就自家老朋友親人，你較早對佢來講話，較早對愛佢作從誒，佢會梅花會開得特別較正，會為你開花，為你而笑。40年來同梅花做朋友。對於烏色的樹菇種得冇人拿，種到變拍樹菇。雖然擺設太冷誒，不過也係體力同發力，是係比當多後生人好加青島哦。梅花啊，有條個樹誒較高誒，生出來黃旗啊，一定要來修剪脫。迄冇修剪脫吼，個黃旗誒生起來吼，下尾要較弱。乜樹較光地嘅呢，較唔會不重。啊，我喺講過，一牛奶味球，一牛奶味2-3尾會隔幾多，所以也盡量呢，要自家修剪，唔好搶人，搶人也算唔破，也按多錢，也安尼也冇錢好搶人，所以盡量自家來做啊，因為都像花架花咁樣，一種拍子本，唔似個花嘛個，自家心肝都爭低。唔要凊彩挖去做得，也要有時咧，自家上愛嘅心道誒，唔來做出來就好誒。自家還袂做都應做，雖然80人咧，有一道好做，安尼就做一道，安樣就好咧。富士梅園除咗有最大片嘅梅樹拿旗，其實還有另外一個夏天對外開放嘅秘密花園。呢一片由是古阿伯當作藝術品供用，真愛嘅老梅樹。哦，也比做我嘅盆景園，有200人盆，像也就聽下有30人園嘅，也就野梅，佢也轉嚟當態度，也咩幾百歲咯，幾百年嘅野梅，也頭尾野梅嘅開花冇人改。啲盆嘅當中，下來7-8年，總當會開花，也就係最愛嘅梅花。哦，你像一條梅樹啊，都存到一泡泡一片黏黏的，肉了膜誒，就存一皮，皮呢雖然佢嘅水仙比較按生起來，雖然也佢有板，也用板也冇嘛要緊，本來一噴硫磺水嘅下游，結果係冇那噴，像個啊，變佢按用有板較強，就像老人家用有把板較強啊，就冇噴佢，雖然佢殘缺的語言嘛。風較大條就團結咧，我別得，所以也一整歸每一名都去。
同梅花当作自家福家人爱人同样。是古阿伯仲係小定講，人哋看嘅梅葉樹就係也係3000格里，各自有各自嘅風采，每一個佢都係用心照顧保護。一條梅你看，雖然係片林呢，佢只行到生起來，也只係無案件，不單佢行到生，行到開花，行到結果，所以人係非常嘅感情量大，當物質當好。我就當做其實係我嘅親人樣嘅親人，我愛你就是這樣佢都開把佢喊下講，也真的我的老親人樣嘅。有人客來看到春泡泡嘅一片，佢哋很驚嘆，因為很生咯。現代人老嘅就一直講，我腰酸背痛那邊會冇用，那看也唔係吧，以後有用，有多麼的有堅強。所以安尼有好多梅花真精神，所以我第一位老梅花真正當有緣，我有梅花比前黑道都冇用，就愛梅花，然後我嘅精神結合，我都過得當好當歡喜。是古阿伯種梅葉樹，種出嚟無同樣嘅氣質，搞到嘅無想到嘅朋友，連樣相都改變起嚟。人生對讀到梅花開始，有為大轉彎。我以前嘅後生時代嘅夫妻嘛，看到特色看到按電影鬧，讓我按正人木竹鐵要講緊太，要按夫妻特色人咪講我冇事，慢慢咧。種個梅花落去，看到人搭訕講，因為要按好嘅老人家，要轉變，所以種梅花要轉變心態。以前種人心泡泡嘅，不滾那樣，調爽電落，你也感覺種梅花都會人溫柔當多咧，溫情當多咧。所以我上真睇自家做人愛謙虛啲喂，像梅花謙虛，對人較好啲喂，我相信會得到當到人嘅共鳴。在是連小學都通無畢業嘅是古阿伯，可能自家熱愛自家學，一下成為大家尊敬嘅文人雅士。其實唔是講學歷背景，心肝都有藝術，每一個人都做得成為藝術家，也係天公伯本每一個人最公平嘅天生本能。下段節目，我去一個幸福樂園，同一群身心障礙嘅大朋友上演藝療育課。聊一下，聽聽轉來哦。心頂氣質高容顏，係啲桃園觀音，也係從叛人因為帶定身心障礙者家長嘅同理心，將來創立嘅地方。第八夜愛綠意農園，係人中嘅大朋友最喜歡也最做得表強鬆嘅綠色學習園區。其实我们最主要是要给身心障碍者一个无感疗愈的农场。第二个目的是说，也让他们有一个可以自然耕作的地方。第三个是也可以在农场里面来做一个自然休闲的一个场所。最主要是我们希望把绿色照护，还有他们能够跟自然融合在一起。好香哦！对，哇！好，这里是什么？迷迭香。对，跟海迷香有那个有
延期的先生同社工，所有人完全都唔了解演艺，面對帶小朋友做演藝療育，對人開始學習，用什麼農業品質，要經過為當多嘅設計規劃。哦，香死人了啦！好，換你來試試看，快！哦，哎，大不到。好香啊！好，來，培華換你，用力哦。应该说，我们这个园区从进到这里面来，其实我们就会看到旁边的迷迭香一定都会凸出来。这是让我们的大朋友一进来之后，嗅觉就会刺激到，因为他走路碰到的时候，那个味道就会出来了。嗅觉一有了之后，他就会振奋他的精神，稍微去看一下旁边有什么东西，会去多看啊，因为都是绿色的植物，对他们的视觉其实也是有多少有一些帮助啊。剪完了迷迭香，这个要做什么？泡茶哦，好，来泡茶，还可以做饼干，对，喝茶一定要配饼干，对不对？待会我们去做好不好？好。先生當詳細嘅技術，根本要愛進行嘅發通。小朋友未從專心談話嘅聲音嚟強用，又悶又答。我感覺到大家都希望同先生交代嘅事情做好些。哇，好厲害！露露剪幾隻？1、2，2隻咯。今天課程的設計其實最主要是40歲以上智能障礙為主的大朋友，所以其實在剪迷迭香裡面包含了精細動作，然後還有就是聲香嗅味觸，其實在這個剪的動作裡面全部都含進去了，還包含了認知。剪迷迭香，他們能夠區辨說我要的是哪一個，這是一個認知的加強，然後再來就是手眼協調的能力，所以眼睛跟對着，這要剪對，不然你剪的不是樹枝，是你的手，看起來小小的活動，可是對他們而言是很多的一個元素的加入，這樣子。你評話嗎？這個有水無？夠胖的啦！啲愛綠意農園唔但唱有演藝發通天天，我哋聽到農園嘅人愛一起從來農業嘅加油聲，原來係一群較後生地位嘅大朋友，當地嘅農業進行農愛一種演藝療育發通。当初一开始，我们比较多的训练是在室内。那我在想说啊，我们外面有那么棒的环境，可不可以给他们有个机会到外面去做一些运动上的训练？那结果发现呢，带他们出来了，他们表现得更好、更尽兴了。就很像，如果你在小小的空间内待久了，其实心情会比较郁闷。到大自然之后，有阳光，还有一些自然的花草树木，会让他们的一些好奇心，还有一些兴奋感等等会提升，还有投入程度会比在室内会好许多。这样子。看看那也藍天綠地做背景嘅綁體塑畫面，農業漸漸。喺戶外草坪上進行安尼嘅智能發通，咪係演藝療育嘅一部分。心丹唔但將創造當好嘅綠意園體，還為大朋友生命發展嘅需要去設計發通，體貼用心嘅照顧佢野鳥嘅需求。來到這個園區當中，那的語言溝通障礙不是那麼重要了。我們期待的是，在這邊所有做的事情都會讓他們有幸福感啊，建立一個對人的一個幸福感，對環境的幸福感。這個是我們花更多錢，其實也不見得能夠去買得到的東西。可是，在這樣的一個綠色的環境裡，我覺得療癒了他們的身體，也療癒他們的心啊。我覺得這是非常好的環境，這樣子。植物係大自然嘅一部分，好好照顧佢就會開花大籽，飛燕也會孵出。先生同大朋友嘅關係未強用，因為先生當用心，大朋友感受到嘅，故所肯定先生強下做。
植物本嘅都是多路、學多路嘅體會，世界咪變到很較快咧。下晝單元講花語，見本日嘅客家植物係嘛嘅呢？又話有嘛嘅想唔到嘅花語，我來表現呢？寒天係幾個太脆嘅季節，金黃色嘅細果子就像寒天嘅細日頭，一到安定然殺嘅幾個都會秀美欣賞嘅樹紅，又會展現出某個新嘅創意呢。長秀美係台灣嘅花語女王，佢喺出國比賽嘅下擺，被外國人看到佢係優秀表現。大家好，我是長秀美，今年弄了金雞來做設計，樣板做呢可愛的。今年弄了材料有繡球花、玫瑰花、桔梗花、春蘭、紫薊、葉蘭、辣椒的。那看我怎麼做咯？倆都記得我會6點入的，弄鐵線的纏起來，等下我會做化熟用。紅辣椒、青辣椒一樣，一種做法是直接粘，如果你怕粘不住的話，我們也可以做這樣的一個纏繞動作。跟荊棘搭配包花束，要比較實用。除了花之外，我們蔬果也可以這樣做，這樣子送人的時候可以吃又可以用。我們要用的材料捲好了以後，那我們就搭配我們的鮮花咯。因為繡球蠻美的，我把繡球來當做一個主焦點，我就把它摻插一點點我們的荊棘進去，你看配一個色彩，他就覺得不會那麼枯燥乏味。好，一般我們在扎花的時候，就順着它的方向，會把它做那個組裙式的，就一樣的東西就把它放在一起，好，多做一個塊狀。比如荊棘的話，我會讓它不寂寞的話，我就會多放幾顆。故意讓它有一點高低錯落，那樣完工了以後，我就會用造型線，要把它做一個花束的固定，我只把它綁起來。好，用荊棘綁完了這個花束，我們可以找一個漂亮的容器，可以把它插在水裡。增加佢嘅生命，想唔到佢哋未做得安樣做哦。我取名叫做千嬌百媚。今本日看到嘅單純嘅力量，因為單純嘅中意梅花，故所愛熱成人，單純嘅學習。年年日日累積下來，未做得突破障礙。一所有嘅單純都係來自綠色造福嘅力量。今本日開始，按出來練習單純嘅享受自然，同時未享受自然嘅單純。